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来关注一下哦。昨天呢，大陆是大动作的，给美国的一个企业沃尔玛下马威哦。因为沃尔玛怎么说呢？沃尔玛呢，他希望，因为不是这个川普要加关税吗？希望呢，中国大陆的供应商可以大幅降价，就是说这个要把关税的事情啊转嫁给这个中国大陆的供应商跟中国大陆的消费者。所以呢，这个大陆商务部就把它约谈一下哦。那我们看到这个玉渊谈天就有这样一篇哦，就说沃尔玛对于中国消费者是完全可以被取代的，因为你单方面要求中国的企业降价，可能会造成供应链断裂的风险，危害中美企业以及美国消费者的利益哦。那第二点呢，沃尔玛随时呢，它临时要求这个中国供应商降价，是违反商业合约的可能，这样也会扰乱正常的这个市场交易秩序。第三呢，是美国单边加征关税，伤害中美企业，所以中美企业应该要携手共同面对啊。第四，如果沃尔玛执意如此，那等待沃尔玛的就不只是约谈了，就是最后一句话放了这个中国大陆现在目前的态度，你沃尔玛你还要继续这样做下去吗？你确定吗？全球你采购的商品大概60%来自中国，沃尔玛与中国供应商绝对不是你高我低的，这是来自玉渊谈天的一个用语哦，我们完整给大家呈现。那所以展现出来，中国大陆的官方其实对于沃尔玛是强硬回击，因为如果一旦沃尔玛这样子做，接下来会不会其他企业也会这样仿效呢？就我全部都转嫁给中国大陆的消费者啊，但是绝对不可以的，中国大陆是绝对不会允许这件事情的。那所以你看彭博社讲，中方的官员认为美国欠了很多的感谢哦，就好像要用这个万斯的话怼回去，你们应该要先跟我们说谢谢哦。像毛宁讲的，假如美国一味对中国施压，中方必定坚决反制啊，所以展现出态度。其实不光是中国大陆对于美国现在大动作强硬的这样子的反击哦，其实你看，3月12号开始啊，川普不是开始加征这个关税，就是钢铝的这种关税嘛，现在全球开始出现了这个反击潮啊，这个加拿大也反击，欧洲也反击，日本、澳洲全面的反击哦，因为加国就报复美国，他们现在就是说要对美国的这个商品哦加征25%的关税，而且呢，欧盟呢也在同一天宣布反制措施哦，就讲哇这个。肖兹哦也讲说，美国的关税政策是错误的，欧洲将会做出强而有力的回应。英国的首相施凯尔也说，这个美国的关税令人失望，他原本觉得说跟美国站在一边。澳洲的外长黄英贤又讲说，猜猜是谁会付出代价？是你美国人哦。所以所有被这个影响到的都开始做一些反击跟回应。那英国的钢铁业呢，他们也讲说，这个政府应该要赶紧出手来保护英国的钢铁业。那日本最近也被盯上了，就是说，美国讲这个课税，这个米的课税哦，什么日本对于美国的米课了700%的关税，结果林芳正讲说这是20年前的资料在指控日本啊，所以看起来现在美国有一点好像被围攻啊，处处碰壁啊，大家都觉得说我要采取反击的方式啊，这个是不是吃硬不吃软呢？就是像台湾软下去，我们就要被要求更多的，我们1000亿搬过去不行，还要这样再加码 Intel 的入股哦，所以现在这个是不是才是一个跟川普应对的正确之道？那再来，现在目前川普衰退也变成了一个热门词，今天在这个微博热搜榜上面也出现，大家在讨论川普衰退，事实上全世界都在关注啊，的确看出来美国的经济现在美国商界人士非常的不安，那他们就讲说，就是赶快去找了这个川普啊，表达了对于关税的担忧。如果加征关税可能会不利于美国的科技业，也反映在这个现在目前科技七雄在股价上面也是大幅的下挫。那路透也有57%的民调是不满川普的决策，就说这个关税害成本提高太多啊，有70%都感受到这一个目前日常生活的开销大幅增加。但是美国的衰退已经看在眼前了，川普却是转发了100多则贴文在夸奖自己啊，夸自己还夸马斯克，夸特斯拉，就是好像他觉得这个衰退是不是他有意为之，或者是他这放任而行哦？那没有打算要处理吗？4月份对全球开征对等关税，他还认为这个贸易战美国一定会赢，美国会赢吗？我们来问一下谢老师。
美国已经输了，现在我们现在讲贸易，俄乌战争，美国已经输了，他这个泽伦斯基现在占上风，对，本来泽伦斯基不在谈判桌上，现在美国把他放到谈判桌上，上桌了，这就是泽伦斯基用硬的一手逼着川普就妥协了啊，那所以这一局美国输，然后呢，北美的部分加拿大事实上也已经赢了一局。因为加拿大只用电价的25%就击退了美国对加拿大这个钢铁跟铝这2大重要产业再加25%这个议案，6个小时就叫加拿大怎么样，就叫美国川普怎么样收手。对，另外一方面呢，这个现在欧盟也准备用硬的了，他已经准备了260亿，这不是针对川普未来的加税这是针对川普前一阵子对于钢铁、铝加25%的关税，它是全部的，包括全世界，你只要卖钢铁都被加了25%，到美国市场都被加了。所以那个欧盟已经就这一个被打中的事情他已经做了反应了。而且呢，事实上的话，可能会在4月1号就要生效。4月1号也很快了现在我们已经到了3月中旬了。然后另外一方面呢，就是说这个加拿大财政部长现在呢开始反击，先对美国的怎么样这个钢铝税，然后呢还有美国对加拿大实行25%的这个关税基本上也准备对美国的怎么样298亿的商品加征25%的关税。对，这都已经差不多是定案。现在就看你川普，你是要退还是要怎么样？你不退的话，你不妥协的话，这些就要施行了，就对美国要施行了。所以川普现在已经有加拿大跟欧盟现在已经寄出来，那中国大陆更不要讲，中国大陆立刻就已经反击美国了。所以现在呢，川普嘴巴还很硬，他还觉得他是为了美国好最后美国经济一定会进入什么黄金时期。可是呢，问题美国的这个经济指标不捧场对不对？川普的这个，我们觉得这个礼拜1、礼拜2、礼拜3天股票基本上都是涨，都是跌。第一天跌了900点，第二天跌了470点，第3天小跌，回升小跌。所以呢，基本上股票市场告诉了川普来讲，这个经济情况不好，然后投资人对这个怎么样？对美国的经济前景不看好。所以呢，我觉得如果说股票市场再继续反应的话，然后呢，3月份的整个2月份的有关3月份的有关的重要的经济指标再不好的话，我觉得川普他必须要在他的关税上就要做出妥协。那又是吃败仗。这个不会连小胜变大胜，连小败变大败，他会怎么样？大家一起失利的时候它就变成骨牌效应。所以川普现在的情况真的他自己不晓得是怎么想。就我们旁观者看起来他现在的处境非常的危险。就感觉川普都没赢，只有在台湾这一仗赢了。那我们先来问一下杨老师。沃尔玛的全球采购有60%来自于中国大陆的厂商，很多的中国大陆的厂商过去能够进入到沃尔玛的供应链，他是这个很努力、很骄傲，但是他的获利其实真的并不高，因为沃尔玛强调每天都是最低价，所以大概平均5%。那沃尔玛也在中国大陆经营它的这个超商，每年的成长大概都是10%、20%，去年来到23%，所以它的这样一个低价的这个策略，现在碰到关税战、贸易战，那当然是第一优先受到影响。美国已经有一家连锁的商店叫 Target， 已经开始在涨价，它是反映的确实的这个物价。那沃尔玛倒过来，现在要中国的这个供应商、出口商来去吸收，我刚刚讲，大概平均5%的获利，现在我看到的资料是沃尔玛要他们让3%到6%。对，那所以事实上绝大部分的中国出口商已经不赚钱，甚至亏钱，必须要依靠中国政府给予的出口的这个退税来维持。所以中国大陆当然看到这个情况，也得知，你美国川普在搞贸易战、增加关税，对你美国的商品会提高价格，结果沃尔玛把它转到中国的出口商、中国的制造商，哪有这回事？哪有这回事？
而且不要忘，中美之间现在打贸易战是最激烈的，所以中国大陆政府一定要出手，一定要出手，而要出很严重的就是警告，要不然你就不要在这边做生意。我们跟你的政府在打贸易战，你把你自己政府的错误转嫁到我的老百姓身上，这当然你就要把它视为对方一样的这种对待。川普为什么贸易战会失败？我认为第一个，他真的不是那么聪明，他两个财政部长、商务部长都是华尔街超级有钱人出来的，他们对于整个现在的供应链、工业环境、贸易环境误解，以为可以重复19世纪末美国再次伟大那个时候麦金利总统的作为，那个时候才是工业2.0哎。那个时候，美国还是工业的发展中国家耶，相较于欧洲国家而言，你高关税，平均40%的关税，所以让美国一下子强起来。德国那个时候也是一样，但精细和细啊，那你这么一弄，结果呢，你还不分所有的这个商品，通通都这样，那哪有这回事？你如果精细一点，会打贸易战就算了。那第三个最严重的是，你一天到晚不断的改变。商业上最忌讳的就是你这种不确定性，所以我觉得台积电决策太急太快，太大，太自以为是，现在你还搞得下去吗？好，请教将军。那川普总统打的这个关税战，我认为是治标不治本啊。那个最重要是美国的成本太高，那这样子的话，美国的这个关税保护。那更会影响美国自己的竞争力。你一直保护自己嘛，那你竞争力就会下降，会停滞，没有办法跟其他世界各国这个等量齐观或者并驾齐驱，一直在衰退中，因为你在保护，不能保护，要采取开放，你才有办法提升它的竞争力啊。我认为它有4大包袱，第一个包袱美国的国债重36兆这是川普这个非常忧心的。那国债息1年要1兆，那今年年底到37兆，一直在往上增加。川普的压力重，怎么样去解决他的国债？他要去想这方面的问题。第二个，我认为最重要的是他的制造业太弱了。美国曾经是世界制造业大国，全世界的制造业，美国独占40%，现在美国排名跑到第3去了。世界上制造业大国，中国大陆第1，第2欧盟第2，美国排到第3去了。制造业一直在萎缩，制造业一萎缩之后。你怎么样去产些这些家电、这些民生必需品，都要靠进口。那一进口之后就贸易赤字，你就变成这样。去年的美国的贸易逆差9000多亿美元，不得了啊，将近1兆美元，这是美国很大的包袱。那川普想要改是靠保护吗？不是，我认为不是，是要提升它的竞争力，提升它产业的，整个调整它的产业结构才对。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我认为美国是寡头控制。你看美国的那些有钱人非常的多，就是那几个都是控制了，那其他人穷哈哈。那中小企业呢，根本抬不起头来，完全被这个寡头垄断去了。所以你看美国有没有中小企业能够这个突围而出的，能够成功的，毕竟不多，因为寡头控制了美国，所以美国的经济结构也是产生非常大的问题，要怎么样去调整？没办法调整的话，中小企业不行，那就靠这几个寡头能够把美国的经济撑起来吗？我认为困难度非常的高，是要全面的提升，而不是几个寡头提升。那寡头有竞争力，把其他都压到了，其他都吃掉了，那美国的竞争力在什么地方？不能，应该是全面性的，寡头也把美国给绑架住了。然后我认为最后一个，我认为是美国的基建。你看看美国的基础的建设，美国没有高铁。你看它的运输成本就很高，时间成本就高了。美国的以前的海运强国，结果现在美国造船业都萎缩，怎么海运？那个高铁的话是陆运，又有海运都不行了。这是基础建设，交通它连交通的基建都产生了很大的问题。那其他的也就相对的受到影响造成它的运输成本高，造成它的时间成本高，那它的竞争力就会衰退所以我认为美国要从结构上去做调整，而不是在以为调高关税就解决竞争力的问题了。我认为未必，有时候会适得其反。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
好，现在目前呢，俄罗斯大幅在推进库斯克这边，说要收回所有的领土哦。那这个普京呢，也算是这个首度去到库斯克这一边来进行视察。我们来看看这个相关的画面哦。普京也是穿着这个迷彩军服，首次在俄乌战争以来哦，去视察了库斯克地区。因为呢，乌克兰不是有一次大反击嘛，把这库斯克给拿下来哦，所以现在目前这个俄罗斯已经收复了86%的失土，甚至掌握了数百名的这个乌克兰战俘哦。那到底接下来这个和谈要怎么谈呢？美国白宫是拒绝回应任何有关反制措施防范的这个俄罗斯是不是违反停火协议相关的问题哦。那法新社就有透露啊，其实呢，乌克兰的武装部队总司令啊，其实已经暗示了有部分的乌军正从库斯克地区在撤出。那美乌的9个小时会谈达成了临时停火，俄方好像是不接受，还讲说协议应该要由战场决定。毕竟现在对于俄罗斯来说，它是在战场上面占有比较多的优势跟领土嘛，它是在优势方哦，所以他当然会觉得说，我现在打了多少地，或者是我占有了多少的优势，要化为这样子的协议，可能才是他们所期待的。那再来看看欧洲，现在因为也看到了美国的态度哦，好像被甩开来，因此呢，他们这一回34国的军事首长齐聚，这一次是在这个巴黎来会晤，以马克宏为首哦。那他们是独缺美国，反而没有邀请美国，他们现在决定要自己团结起来啊。甚至呢，还有这个华友在讲，你不要这个，他一直在对美国本身自己喊话，就说，俄罗斯哦，其实是想要借由你川普跟盟友的紧张啊，来削弱美国。那你真的不要上当啦，就是自己本身《华尔街日报》还有这样的一个报道。那还有另外纽时是怎么看呢？他说，川普50天已经掏空了美国80年，恐怕呢，在权力、金钱、领土各个角度分析来看，可能很难再恢复到跟往日盟友的这样的信任感，因为现在盟友对他有一点信任破裂，就像是欧洲他们34个军事首长是没有邀请美国一起参与的。那不要说这个欧洲了，其实现在中俄伊也是越走越近哦，主要是因为俄罗斯跟伊朗对于美国的信任是存有疑虑的，美国是变来变去，而且川普又更是变来变去中的变来变去哦。那关于这个伊朗核问题呢，其实伊朗是找上了北京，找上了中国大陆啊，现在要在周五的时候来北京磋商。我们来看看这边的细节哦，他们在周五的时候要来讨论，三方呢就伊朗的核问题来交换一些意见哦。2021年的11月，周俄伊也曾经举行副外长级的这个伊核问题会议，中国大陆外交部当时讲说啊，三方会继续加强协调配合。那这一次呢，其实他们才刚进行完军演嘛，是安全枢纽2025，也有看到一些玄机哦，就是他们这一次的演习地点恰巴哈尔港，其实是伊朗重要的港口之外呢，也是北印度洋海域，就是中国大陆石油运输的生命线哦，所以他们在这个地方演习，是不是也有释放一些讯号给这个美方呢？而且这个伊朗找上了这个北京哦，其实是基于过去层层叠叠的信任。2023年，这个伊朗跟沙国在北京实现了破冰哦，那时候大家也是看到哇，这个世纪之握啊，这竟然两个像世仇一般的国家恢复了外交关系。2024年，巴勒斯坦14个派别又在北京举行了这样的这个加强团结的北京宣言哦，所以这一次德黑兰又再一次找上了中国大陆，所以在北京这边来进行伊朗的这个核问题的会议。伊朗是怎么看待美国呢？他说，川普邀请伊朗谈判就是想要欺骗跟引导舆论那现在俄罗斯又是怎么看美国呢？讲到了这个，现在目前很多舆论会觉得说，是不是美国站到俄罗斯那一边拉夫罗夫这么看，他说，目前的状况跟冷战时期完全不同中俄是长期友好的，那美国人是很清楚，俄罗斯是永远不会违背这个中国所达成的承诺。但是呢，对于美国的现在所说所做，不要用一种美好的滤镜去看待，要谨慎看待反倒是俄罗斯还有一点，就是对于美国，你不能掉以轻心，还是有防范之心我们来问一下谢老师。
其实现在美国川普总统啊，在俄乌战争里面哈，越来越怎么样哈？左右不是人了，两面不是人。对，他本来他的评估啊，是认为他这件事情只要跟俄罗斯讲好以后啊，把他跟俄罗斯的协议啊交给这个欧盟，包括欧盟跟这个泽伦斯基的这个乌克兰哈去执行就好了。只要他只负责告诉你，我现在跟乌克兰，我现在跟俄罗斯讲好了，就是这样子办，你们就照办。就没想到乌克兰强烈反应反扑，对不对？然后欧盟现在反应也很强烈，就变成呢，川普现在一方面又要跟泽伦斯基谈判，回过头来跟泽伦斯基达成协议后，然后再去跟俄罗斯谈判，那当然不会同意的是，不会接受的是俄罗斯啊。俄罗斯本来不是讲好，我们两个讲好以后就定了，然后你控制得住乌克兰，乌克兰就照这个方案去做就好了嘛。那你现在又要听乌克兰的，那你美国干脆不要扮演这个角色好了，我直接去找乌克兰，对不对？就是在战场上大家决胜负就好了嘛。对，而且现在这一次这个包括这个Rubio 跟这个乌克兰方面在沙特的谈出来的结果，好像是很了不起，说停战30天，可是2个礼拜，当时我记得很清楚，这个停战的问题，俄罗斯就已经断然拒绝了。拉夫罗夫说，停战就是弱的一方想要借机怎么样喘息，然后再整补、再攻击。我们现在占优势，我为什么要答应停战？对不对？停战，我们要的是一个永久的和平，是一个和平计划就停了，没有什么停战的。所以你看现在。俄罗斯就讲得很清楚了，对不对？为什么要停火？所以呢，现在美国去跟泽伦斯基谈了半天，这个方案还没有跟俄罗斯讲，俄罗斯就已经打回票了。所以呢，现在川普怎么陷入两难？然后欧盟现在又走自己的路线，所以你看反对他声音都出来了。华油，这美国自由派的就已经讲得很清楚了，2026年你都不会停火，那川普不完蛋了？川普本来说是1天，后来变1个礼拜，后来变成100天，对不对？现在4月要结束，马上到4月了，情势越来越乱，对不对？他如果拖到4月以后，拖到半年以后，他还有什么威信可言？他天天讲说，美国不受人家尊敬，是因为他们不尊敬当时的拜登，他们都很尊敬我，所以我出来的这个事情不会发生，我出来的这个事情就解决。那你都解决不了的话，是不是人家都不尊敬你拜登，对不对？不尊敬你川普，对不对？所以就变成我觉得川普的本来的自认为受到这个美国各界的支持声望很高，可是他的声望跟他的威信正在快速的这样被他自己的作为把他怎么样减损的非常多。俄乌战争严重减损他的威信，还有就是贸易战，所以这两边一夹，川普今天我们前才到3月中，你看到4月中的时候，他可能已经是只落水狗了。好，请教将军。这乌克兰战争呢，乌克兰目前在这个泥淖之中没有办法这个反败为胜呢。最重要的是欧盟27个国家，如果是按北大西洋公约组织32个国家，没有一个国家愿意为乌克兰出兵，那就问题没有。光拱火却不出兵去帮助乌克兰打仗，那乌克兰绝对是失败，永远没办法翻身。他一个单挑俄罗斯，靠乌克兰是没有办法的。现在乌克兰呢，火力非常有限，虽然这个美国可能会恢复提供给乌克兰战场情报跟这些相关的武器装备，但是还是要靠乌克兰自己去打。那像乌克兰，他现在乌克兰他现在这个军队已经耗的差不多了，都没有了，可能要女生上战场。他已经男的都消失殆尽了。你到16岁，他这个中学生上战场，你怎么办？他现在缺的是人，火力给他也没有人去发挥战力了，是这个状况。而且他的财务状况，他现在欠了那么多的钱，怎么办？别人可能对他也会意兴阑珊，因为钱没办法还了，要还100年也还不完，怎么还？那其他人可能会在这方面要借钱给乌克兰打仗，可能转趋保守。一转趋保守，其他的雇佣军会离开，没有钱可以拿，会有这个状况，会造成乌克兰更不利的状况。而且现在乌克兰的军队士气非常的低迷，
人家乌克兰怎么样去打？所以问题出在这个地方，所以可能这些让乌克兰没有办法去面对目前的惨状，目前残败崩解的状况，也会造成断送乌克兰重建之路，因为越往后拖，对乌克兰更不好，欠的钱更多，死掉的人更多，还要丢掉更多的领土给俄罗斯。你看看这个状况还要再持续下去，对乌克兰极不利。那现在对俄罗斯来看，俄罗斯现在的话也是有主场的优势哦，所以一定要这些如果不去接受俄罗斯普丁所开出的条件，那可能没有办法停火。他会这个时候干嘛要停火？那么顺风顺水的打下去，继续他就也掌握了整个战场的这个节奏。当然了，而且现在俄罗斯整个来看的话，火力仍然非常畅旺，并没有说因为打了3年多的乌克兰战争，俄罗斯有这方面的影响。那我认为到最后面，乌克兰快撑不下去了。那现在呢，打到最后面呢，这个俄罗斯在想，就是要铲除乌克兰里面反俄的势力，因为这反俄的势力都在战场上被消灭，消灭之后，可能剩下的是亲苏的政权存在了。所以乌克兰在这一方面目前的惨状啊，可能他的反俄的势力会逐渐消失殆尽，可能变成另外一个政权的出现的可能性大增。好，请教杨老师。我觉得美国在沙特阿拉伯跟乌克兰谈判的2位 Rubio 跟国安顾问小材大用，他们完全不会谈判。怎么会跟乌克兰谈判定了一个是30天的时间？应该就是说停火，然后呢带着这个停火到俄罗斯再谈进一步的这个条件。因为你既然没有办法把3方放在一起，你中间的这一方，你做调停的一方，你就不能设一个后面一个另外一方很难接受的30天。那30天库斯克怎么办？库斯克是俄罗斯的领土，他绝对不会在库斯克跟乌克兰的军队去停火停战。所以有没有想到这一点？我觉得这2位其实对谈判的认知就显现川普政府其实这个眼高手低啊。那因为普丁看准了，你川普要退出嘛，你欧洲已经没有力量了，你乌克兰已经失败了，就看你在那边演皮影戏、跳舞、吵架，他就持续的稳定的往他的战略目标走，军事目标走，他不会接受30天的。库斯克怎么办？现在西方落幕了，整个美国跟欧洲已经没有站在一起了。30多个国家的军事元首支持乌克兰，居然没有美国，那何必演这场戏呢？美国又跟加拿大已经都割裂了。加拿大本来当然不是美国第51省，人家1931年正式独立的国家，所以现在情况，你看加拿大的自由党的党首现在上来，他的就职演说当着大家骂川普，这也是很少见的。然后呢，美国已经跟世界贸易去做脱钩了，你自己就玩自己小强高院小院高墙，然后呢把你自己围起来。那结果沃尔玛他也找到一招，要中国大陆去吸收，但大陆政府也及时出手。我是觉得西方的落幕没有想到这么快。你会觉得怎么会我这样子讲？因为西方最核心就是美国嘛，那它的落幕这么快，这个时候你回来看台积电太想要学孙正义了，要给川普一个好大喜功，让他龙心大悦，要给他一个大的礼物、大的礼包，让他才能够接受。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陈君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空军副司令张延廷，翟军好，大家好。还有前大使谢文琪稍后加入我们。马上来关注这个菲律宾2大家族的政治斗争端上了台面呐。看起来菲律宾是不是真的要动乱了？因为现在杜特地直接被送到了荷兰去哦，他的支持者们上街头抗议啊，大规模的抗议，现在在声援杜特地哦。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一段画面。
好，其实杜特地家族在菲律宾的支持度是非常的高的所以累积了这样子一个民意，也甚至这个杜特地直接被送到荷兰的画面呢，也在这个电视上面曝光。他还亲自录制了2分钟的影片跟支持者喊话，我们来看一下他怎么说。To my countrymen, just to give you the current situation, I am about to land, but I say to you, I will continue to serve my country. 好，所以其实他的支持者现在相当的生气跟愤怒他的小女儿维洛尼卡·杜特地也在 Instagram 上面发文说，杜特地飞往杜拜的这超过8小时的航程，只吃了一个三明治怎么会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对待前总统呢？那他这个拘留所的单人牢房也曝光了。根据法新社的报道，这个 ICC 的拘留设施位在海牙的滨海郊区，那它其实是隶属于荷兰的监狱，目前关押另外5位正在接受法院审判的 ICC 被告，所有被告都住在独立的套房内附电视还有不能上网的电脑，以便这个被告呢准备案件所以这个牢房的画面也让大家看到了。那其实菲律宾2大家族的斗争到底是现在才正要开始，还是画上句点呢？其实外媒有非常多不同的一些这个揣测跟评估那这一次到底算是合法绑架合法逮捕还是绑架呢？我们看这个相关新闻的讲法说，其实菲律宾在收到 ICC 的逮捕令之前，就已经准备要逮捕杜特地的国际刑警组织呢的菲律宾办事处，它其实是11号早上接获了国际刑事法院对杜特地发出的逮捕令之前，他们这个菲律宾政府早在10号就已经部署了7000名警力，早就已经准备好了所以并不是说我是接到指令那像小马可是讲的我们是配合国际刑事法院的行动，事实上还没有发出逮捕令，他们就已经7000名警力动员起来要来逮捕了。那 ICC 的逮捕令这次送达，杜特地在香港返回马尼拉机场的瞬间呢，他这个警方就立刻展开这个逮捕的行动，然后无缝交给了这个荷兰的海牙 ICC。那其实我们看 BBC 就讲说这可能呢是小马可是要把这个杜特地家族一网打尽，就是击垮他们。老马可仕呢被推翻之后呢，其实飞往了夏威夷。小马可仕一直想要重返政坛所以当时呢，马可仕家族跟杜特地家族才达成了协议，就一起来选这个正副总统的职位那后来这个策略的确让小马可仕顺利重返政坛。那杜特地的女儿莎拉杜特地呢担任副总统的位置，两人在执政初期就开始陆续出现了摩擦，就是小马可仕不肯放权。那萨拉杜特地去年甚至公开表示如果他发生意外，就是他干的，就是小马可仕干的，要找人杀了小马可仕那他现在面临到弹劾危机，所以现在这个小马可仕这一派就是想要把这个萨拉杜特地接下来的政治之路给斩断。所以 BBC 认为呢，杜特地的倒台，他已经认为杜特地现在可能不能翻身了，现在被抓起来可能象征着这个菲律宾的权力斗争戏剧性的结束。但是真的会是这样就结束吗？其实杜特地也是老谋深算的一个人我们来看看后面的一些分析。这是1983年，当时呢，老马可仕就是跟这个艾奎诺菲律宾的反对派领袖，就是正在斗来斗去那他那时候呢，就是艾奎诺飞回菲律宾的时候，他知道很危险，就知道有人要暗杀他，他还刻意穿了防弹衣。结果呢，这个消息就这样传回了菲律宾好像已经知道说他有穿防弹衣，因此杀手出现的时候是朝他的头部开枪，连开2枪，这样毙命那这个杀手也是当下被人家给击毙了，所以后来就死无对证因此呢，艾奎诺的支持者通通都冲上了街头，就像是我们刚刚看到那样子抗争的场面其实在1983年那个时期就也发生过。后来艾奎诺的遗孀呢赶紧返回菲律宾凝聚反马可仕统治的人，然后呢后来在总统选举当中挑战成功，终结了马可仕20年的统治。那老马可仕他们就是流亡到了夏威夷。后来艾奎诺夫人还指定这个杜特地因为当
时杜特地家族就是杜特地的爸爸呢，就是老杜特地呢，他其实也是支持这个艾奎诺家族的，所以他就就是好像有一点算是扶植他。这个杜特地就从1988年呢，当选了达沃市的市长，担任了20年这样市长的职务哦。2016年以压倒性的胜利取得了这个总统大位。那其实本来呢，他也是希望这个沙拉杜特地来选这一回的总统哦，但是后来跟这个小马可仕结盟啊。那时候小马可仕是怎么样答应他的呢？就说反正我当一任嘛，那2028年我就全力这个我们所有马可仕家族的力量呢，来支持沙拉杜特地来选下一任的总统。现在看起来小马可仕可能要打算跳票了哟。所以呢，这个杜特地现在他的盘算是什么？有看到分析讲，他可能就是深谙这一个菲律宾的政治斗争之道，他的目标不是自保，而是要确保女儿沙拉杜特地能够挺过这次的弹劾，因为一旦被弹劾的话，他的2028的路就被斩断了，所以他现在必须要把这个势给造大，可能要营造出来被那个小马可仕家族迫害的这样的形象哦，让转移到对于沙拉杜特地的这个支持度，而且现在目前沙拉的这个支持度高达58%哦，其实只要能够度过这一次危机，接下来2028这个挑战成功的几率是非常高的。首先我们来问一下介老师，我想就是杜特地家族事实上他是有他的南部的民丹纳有地盘的，所以他势必会他的支持者一定会有强烈的反应啊，这个是预期中的。那所以菲律宾的政局会不会往下面会有动荡啊？我觉得这个是很难说的，也可能会越来越激化，那变成一个南北对立的一个情况。甚至当时当这个杜特地家族跟马可仕家族开始有不愉快的时候，杜特地曾经说，我们要推动独立的，我们这个南边要跟北部北边的这个分开了，推动这个分离主义。那所以这个事情的话，现在开始这个群众上街头我觉得这个时候小马可仕他采取什么措施就很重要。这不仅仅是就选举的结果会，即使选举杜特地家族没有赢，可是这件事情并不表示就会停止。那所以菲律宾小马可仕这个怎么讲呢？可以说是背信忘义的一个行为。怎么样背信呢？事实上的话，这个案子2019年就已经开始了。当时杜特地他还是总统的时候，他就退出了国际刑事法庭。那么小马可仕上任以后呢，国际刑事法庭又重启调查。那个时候小马可仕基本上他还向国际刑事法庭这个通知叫他们停止调查。然后呢，他将如果说这个国际刑事法庭如果不采取行动的话，停止，他要采取更进一步的断然的行动。然后呢，这个小马可仕有2度出来公开说，在2022跟2023说这个国际刑事法庭无权管辖杜特地的案子，而且他们这种行为是严重的侵犯了菲律宾的领土主权，就是说主权以及菲律宾的尊严。而且在小马可仕的任内，他也没有要求重新恢复加入这个国际刑事法庭。所以到现在为止，国际刑事法庭是没有任何，他是没有权来管辖的。虽然他主张说你在会员期间的这段时间，我是有管辖的，可这个是很牵强的。中国大陆的就是说这个外交部讲了一个立场，我觉得那个是一个蛮重要的国际法原则。他说要国际刑事法院不要忘记了你要遵守什么补充管辖原则。什么叫补充管辖原则？这道理非常简单，也就是说你国际刑事法庭你扮演的角色是国家主权行为以外的一个补充性的行为。国家主权如果这个案子国家的刑事机构，他如果说他没有权，他没有有关的法令或者没有有关的职权去什么涉入管辖的话，那么才轮到你国际刑事法庭去管辖。所以中国大陆外交部就提醒国际刑事法院说，你只是扮演补充性角色。现在菲律宾事实上他是有权来办理这个杜特地的案件的，他自己的法律是非常完备，他不是无政府状态，他也不是一个非法治国家，他法律非常清楚所以他是有权管，可是他不管。
所以他不管是有他的原因，就轮不到你国际刑事法院好越俎代庖的来管。所以中国大陆讲的是，我觉得在国际法上是非常清楚。可是比较可恶就是谁呢？就是小马可仕啊，他出尔反尔，他前面是反对国际刑事法庭这个管辖的，而且说国际刑事法庭干涉这个案子是侵犯了菲律宾的主权跟尊严的。那现在为什么要把他们自己的前总统，他的前任，把他送到这个国际刑事法庭呢？而且他说了，他说的很好听啊，我是尽国际义务。他这个国际义务是什么？是国际国际刑警组织给了他一个通知，希望他们协助把杜特地送到这个海牙去。可是呢，他的国际刑事法庭呢，国际刑警组织，他依据的是国际刑事法庭的给他提供的怎么样协助的邀请。所以国际刑事法庭根本就没有管辖权。那么国际刑事组织这个刑事组织啊，刑警组织，它这个要求也没有合法的法律依据啊，所以我觉得马可仕在这个地方啊，真正显示出他是一个什么出尔反尔，然后呢，利用所谓的模糊的这个国际刑事法庭的这个管辖权借刀杀人。那这个我觉得大家都看得很清楚。我觉得这种方法去整政敌的方式一定会造成菲律宾内部的动荡，因为无法说服人心。好，请教杨老师。这是一个，我觉得背后有很多的喵蜜。我高度怀疑美国不喜欢杜特地，他要再选达沃市的市长，就是明年的期中选举可能会削弱小马可仕对于美国在南海议题上的支持。同时，沙拉杜特地下一次当选总统的可能性会增高。那当然，小马可仕家族在这段期间是不是学他父亲一样，掌控权力相关的菲律宾内部的权力、金钱各方面，这些都有问题。当然，你说杜特地是不是一个没有争议？争议非常大，他的反毒很有争议。菲律宾自己的证据说他是杀了6400人，甚至有私人的行刑队。这个我们过去在新闻上都经历过、看过。作为一个总统，为了反毒，是不是可以这么做？我觉得是已经超越法律的界限。但菲律宾是民主法治的国家吗？可是，在菲律宾，毒品带来的不只是治安，整个的社会的动荡败坏。我们去过菲律宾，我以前去的时候，我不要讲是什么时候，前面有车子保镖，后面吸了枪的朋友的这个车子，所以实际上杜特地所在的菲律宾，一直到现在为止，都是一个非常动荡的地方。而国际法庭是不是背后有跟美国跟菲律宾有怎么样的一个联系？因为他到2003年才去开始调查，一直到去年对这个案子还是不关心，没有做太多的动作。为什么在这一阵子才突然做通缉，而是在小马可仕都已经准备好7000人军警在那边要抓他了？这个太让人怀疑了哈。然后呢，国际刑事法庭，美国曾经制裁他，然后你针对加沙的问题，虽然你是有通缉，就是那个以色列的总理，可是呢，没有任何的反应。西方的媒体现在都在大骂杜特地，说这个逮捕是对于国际司法正义的一个象征，笑死人了。那加沙问题怎么办？乌克兰问题怎么办？美国在伊拉克的战争，在阿富汗战争怎么办？你拿小小杜特地来祭旗，证明你们民主法治是高尚的。那你现在跟川普之间的美国的这个撕裂是怎么样？菲律宾内部的政治斗争没有上限，没有上限。这个国家一直以来就是不安的，现在更加的会动荡。然后呢，会有一些就是民主上的问题，你主权如何这个掌握？我最后一点点时间因为赖清德总统刚开这个记者会，我觉得他风声鹤唳的草木皆兵，恢复军事检查制度 ，OK， 但是显然有一点鸵鸟钻洞，粉饰团结，
然后呢，从此两岸的交流、两岸的观光大概没了。那把对方当作境外敌对，我感觉有点台独校正的意味。那大概就是因为明天中国大陆的反分裂法20周年，他可能先用这个机会来去做一个所谓的事先的这种认知巩固。但我觉得这里面到目前为止，在台湾的内部的认知战，大家都风声鹤唳，大家都紧张，连反对党都不敢多谈两岸的事务，不要说什么去和平谈判、两岸的 ECFA 恢复，甚至连两岸观光，连反对党都不敢多讲，民间也都不敢多讲。这是一个怎么样的两岸的环境？这是一个怎么样可能在战争之前的那种风暴呢？大家一定要深刻的思索。好，来请教将军。菲律宾的这个政治的动荡啊，会白热化，因为菲律宾呢，这个我们看这个国家的形态啊，它菲律宾30万平方公里领土，但是它有7100多个岛屿，看它很难去整合，在地缘战略方面，它统治这个国家就非常的不容易，所以应该是各地的这种山头林立。那尤其是吕宋岛跟民达纳尔，它两个大岛，北边是吕宋，南边是民达纳尔。那这个杜特地跟这个小马可斯啊，那各有盘踞。这个杜特地当了达沃市的市长，当了22年，你看他生根多久？当了总统当了6年，所以他这个在这个民达纳尔是非常有势力的。那现在把他抓起来送到海牙去，那当然他们整个地方马上会反弹，竞争绝对是白热化，绝对不是画下句点。第二个，我们可以知道，菲律宾既然是这个家族政治，那个家族政治之后，杜特地的女儿莎拉杜特地现在还是副总统你看她的影响力是多大？她的这个杜特地是总统，她的女儿是副总统，对不对？她虽然她前面6年的耕耘，从2016年到2022年是杜特地当总统，然后从2012年之后是莎拉杜特地当副总统。她在地方上，他们在整个菲律宾的政坛上是呼风唤雨，而且菲律宾是2院制，参议院跟众议院。这个杜特地他的人脉也在参议院，也在众议院也有，所以他这个影响力是非常这个根深蒂固的。想要去排除杜特地的在政治上的影响力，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菲律宾的这个政治斗争会白热化，而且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小马可斯统治菲律宾之后经济表现并不亮丽。在杜特地当总统的时候，菲律宾的经济成长率是7.2%，但是到小马可斯接掌之后呢，菲律宾的经济只剩下5%，你跟这个杜特地比起来就降了2%，所以小马可斯在经济上面的这方面的表现并不亮丽，而且还有一个致命的，就是菲律宾的这个贫富差距非常严重，你造成中下阶层受不了。是这个状况，物价上涨，结果他们薪水没上涨，而且有钱人非常有钱，但是穷的人穷哈哈，所以这个贫富差距有过大，也造成菲律宾在政治这一方面呢是极度的不稳定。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